台湾海巡署派出4艘巡防船，参与搜救在中国大陆海域落海的人员。1个月前，中国的一艘快艇在金沙海域翻覆。14日清晨，又有一艘中国大陆的渔船闽龙鱼61222在金门西南15海里的海域沉没，船上的6名船员落海。台湾海巡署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，他们在14日早上6点收到了国搜中心的通知，中国大陆的渔船闽龙鱼61222在清晨3点35分在金门东定岛西南1.07海里的地方沉没，6名船员需要救援。海巡署立即设立了应急中心，指挥金马澎分署、金门巡防区和海巡队派出4艘巡防船前往救援。在两岸的搜救单位和东定驻军的共同努力下，已经救起了4人，其中2人幸存，2人已经没有生命迹象。截至上午10点，仍有2人失踪。台湾海巡署的4艘巡防船和中国大陆的6艘救难船舰正在持续进行搜救。